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帮大家挑的10条座右铭，对不对？哈，那这个10条座右铭大概都是跟我们自主学习现场关系较为密切的。好，第1条我们把它叫做行动者思维啊。什么叫行动者思维？每个人天生都有能力去调动身边可用的资源，以解决他所面临的任何问题。好，你要相信这一点。但是凭良心讲，我们多数人不容易相信这一点。这不行，这太大了。你那个这什么意思啊？其实我们讲就是我们在做自主学习的规划跟实施的时候，对不对我们有个很大的要领，就是玩真的玩真的那玩真的我们会有一个情况，对不对就是这个你要决定一个太小的孩子不会碰上太难的问题，他也不必碰上太难的问题，但是在他自己视线的那个范围内，对不对你当然你对一个小孩说你天生都有能力去调动身边可用资源，解决他们面临任何问题，对不对那我教一个国1学生，你给我写出相对论并证明之，对不对？对。现在学生应该不会理我。对，那他就用他的方法解决他的问题，就是不理你。好 ，OK， 就大多数我们会碰到的问题我们必须去处理，我们去解决的问题是有道理的什么人会碰到会碰到什么问题？背后这个脉络然后呢，在这脉络里面你要相信你所面对的这些同学们他或者他自己或者他跟别人合作或者他到网络上去查资料或者就如刚才所说的他公民不服从认为这个道理，对不对这个问题，对不对要求他不合理他不理他总有办法去解决他所碰到的问题那你相信这一点，对不对那个会就是会那个帮助2件事情。第一个那个你会比较能够理解他的反应。第二个，你会给他较大的空间。对我们东方的父母东方的师长我们最大的问题就是什么？就是跟西方比较起来，我们最大的问题就是什么？就是我们觉得我们的小朋友，对不对需要协助没有需要协助他做不来所以最后东方的比较容易变成妈宝这是结论吗？比较容易了那所以东方的小孩比较没有机会走出舒适圈去面对他的艰难跟挑战好，那第二个是老子讲过嘛，得失相兼，福祸相依万事天下的万事资产就是包袱，包袱就是资产你觉得你某个方面很有天分，很有才华，那很抱歉你最大的风险就是来自于你仗势的那个才华你若会跌倒，从此处跌倒那同样的，所有的包袱你看到你所有的负债，所有的包袱你若再深思一层它其实从另外一个角度、另外一个意义看都是资产那这句话有一条衍生格言，就是我老婆最爱打我的但是颠扑不破衍生格言的生活就像半杯水我们人生在世那个
你碰到的人呐，哈，你碰到的命运呐，对不对？啊，上天给你的，环境给你的，社会给你的，啊，通常就像半杯水。你如果从装了水的那一半来看，哇，我好感谢啊，我何德何能？我上一辈子烧了高香，对不对？一定不是我这辈子做好事，啊，得到的。你看我怎么就有这半杯水可以喝呢？对，那个我也没有去盖自来水厂，对不对？啊，也没有做了什么，我凭什么有这半杯水可以喝呢？那另外，你也可以从没空掉的那一半来看这个半杯水。对，老天待我何其不公，对不对？为什么？那个，我没有这个，没有那个，啊，那你忘掉一件事情，啊，你出生到世的时候一无所有，啊，老天没有欠你，啊，他没有义务要给你任何东西，所以这个是，那这个当然也是另外一个衍生格言呐，就是老子在2000多年前就讲过嘛，得失相兼，福祸相依嘛。好，那这个有疑义马上提出来，因为我们讨论不要鸡同鸭讲，不要我们谈的是这件事情，结果大家讨论的是另外一件事情。第三个，凡存在的必有道理，只是即将存在的将更有道理。对，我们最容易有个盲点，我们去抱怨说这个东西对不对哈，多么烂，多么不合理，啊，但是它为什么会存在呢？其他人都笨，就我们精明，对不对？我们能看出他的什么，他的烂，对不对哈？其他人都是什么，都是傻瓜，对不对哈？就是什么，就是去成就啊，跟累积他今天的这个烂，对不对哈？当然不会是这样子。举个例子，我找人来。好，先抽，好，他等下听问题的时候就有心理准备。黄思雨，这样子，啊，中国古代厉行嫡长子制度，啊，就是大老婆生的第一个儿子，他是当然的企业继承人，好，包括王室在内。好，你若放缩小的，我是一个什么？我是一个封国的封王，对不对？哈，也是这样子，世子也要是嫡长子，大老婆的第一个儿子啊，他就是天然就是，就算他是笨蛋，就算他是白痴，也该是他。好，最典型的例子是晋惠帝。他是大老婆生的第一个儿子，大家是个白痴，对不对？哈，帝国要立他做什么？做皇帝啊，那个地位的继承人，不能立他比较不白痴的弟弟，啊，这样能够了解吗？这何其愚昧，哈，何其不辨是非，不辨贤愚，对，道理何在？要举例哦。要讲道理，道理何在？而且要举例哦。凡存在的必有道理。嫡长子。避免兄弟。其实这个让我们会联想到说那个明朝，明成祖，明成朱元璋，朱元璋。因为那时候也是为了他们那个王位继承的问题。他大儿子朱标，朱标很行哦，朱标只是不好意思拉肚子死掉了。对啊，可是我记得他是看电视连续剧还是什么忘记，他就到后面的时候他就讲了一句话嘛，他是说为了避免周氏近亲相残啊，兄弟相残，他就立了一句那个什么有嫡立嫡嘛，无嫡立长的意思啊。对，这个不是他发明的，这是从古代就这样子。对。好啊，然后，所以你讲的就是道理，就是在避免宗室相互操割，对不对？争夺地位，对不对？地位有没有兄弟相残啊？那你举例子，这是不是一个什么？是不是一个多余的担忧？你看哦，那个什么接赵匡胤弟弟的是赵光义嘛，对不对？
然后呢，你在什么？你在那个商朝常常兄终弟及呀、哦，哥哥挂了，那你要看哦，那个什么，为什么那个赵匡胤那个挂了传位给那个赵光义？因为国要有长君哦，国无长君，就像他们什么，他们从五代夺人家孤儿寡妇的江山一样，容易被夺哦。我现在是在问你，你请不要拿回来。我现在问的是说，所以我现在 challenge 你嘛，还是没有道理嘛？为什么人家那个兄终弟及，对不对？人家没有怎样啊，而且又得到国有长君的优点，不容易被什么？不容易被其他觊觎的这些什么这些外戚啦或者权臣啊加以篡逆啊，对不对？人性不是那么善良的。不，他不善良你啊！赵光义是个坏人，你知道吗？举凡是人就想要掌权对啊，他想要掌权啊，但是他们家的考虑是，他们不是从柴荣的孤儿寡妇夺江山过来吗？赵匡胤不是柴荣的孤儿寡妇夺江山过来？那个他们能够夺这个江山，就是因为什么？就是因为柴荣早死他儿子太小，对不对？所以他有那个机会，所以这是另外风险啊，这个风险大于另外风险。那你再看，像那个什么东汉末年，都是皇帝早死，最后是不是被权臣篡位，对不对？所以你现在看呢、就是你这个什么这个要举例来论述，这个嫡长子还是什么？还是没有道理的因为他避开了宗室操割的风险，但他带来了另外一个风险，就是皇帝太蠢，以及皇帝太小。请回答。皇帝太蠢的话，有其他人可以辅佐吗？有啊，像惠帝啊，惠帝他就是他老婆那个。这个怎么讲？这个就是我们中国人传统的血问题啊。就像我的遗嘱我已经立好了对啊，我3个儿子嘛，反正将来都要分3份，他不折现给他们，就是这样的。所以你看你看满洲人入关就不吃这一套满洲人入关就不吃这一套那个从努尔哈赤传位到皇太极，从皇太极那或者是从那个顺治传到康熙，对不对他没有吃这一套对不对？他立贤立长对不对？所以是论之，就是你这个还是什么？还是嫡长子制度一定有蛮强大的道理，要不然不会不会。它不是定律，不是说一定这样子都对，但它起码在评估上面来讲，风险是比较低的。所以你要举例啊，不然的话，你这个这个风险就是臆测啦，是不是？那相反的，我提出立嫡长子产生了很多那个弊病，对不对？我都举例子啦。可是你不立嫡长子的话，弊病更多对呀，那你要举例，要举一个。雍正不就是这样？那个雍正是4阿哥啊，他并不是。你要诽谤雍正吗？觉得他是个坏皇帝吗？但是他却被立嫡长子。他不是。他原本是不是他要举的例子，是这一个担心是真实的。我们在历史上找到例子，这个例子真的就是立贤，立贤，而最后导致巨大悲剧。而且在历史上，立贤就是立贤，立贤贤能的贤。因为嫡长子制度，它最大的主张就是立长不立贤嘛，不立贤嘛。那你要举出立贤，最后，所以我们必须找一个立贤，然后他
视觉。哇，他虽然是历险，但是他造成很多兄弟。可是如果要以前来说，他并不是最险的。当初八王来，哦，这个最险不一定的啊。那个没有这个要唐朝所有的历史李都渊立嫡长子有没有？李建成而不是立贤，对，立贤是李。然后朱元璋是立嫡长孙朱允文，而不是立贤朱棣。历险要做皇帝，那后来说对了讲一讲后面的惨案跟悲剧是什么嘛？就这个担忧，这个风险是真实的嘛？对。文章很长。所以每个人天生都有能力调动身边可用的资源，解决到所面临的问题。我们的将子现在会调动网络的资源，对不对？他就是需要一点时间消化，对。这个文章2、3千字。历险的就对没办法来，我再找个同学来协助你，有资源的更好，因为我看你们跃跃欲试，请说。哎，你讲。讲是绝对的，险的话是要看，就是以什么标准去看谁比较险，所以这样会造成更多的争端。非常好，你抓到 key point 的，但是可不可以举例？不是因为你确实这个什么是这个论述的核心 key point， 但是这个论述它在历史上要不用沦为臆测而是什么？而是被验证过有道理的有道理的那个原理原则，治理的原理原则还是要举例子。来，请说。雍正帝就是因为大家在争夺那个谁才是最贤能的，中间的八王夺嫡，对对不对？所以因为他们满洲人不信这一套，所以常常就在那边夺嫡，对不对？好，那带来什么风险？带来的风险就是手足之间的残害啊。哎，对，雍正把他哥们都宰得差不多了，只留下几个，对不对？没有威胁的，对不对？好。那么如果我们立贤，然后呢，就是什么？就是当然，政治影响的是千千万万人的福祉，对不对？所以一家10几个人就不要那么看重，对不对？我们立贤搭配，就是你知道那个蜂巢里面，一个女王蜂如果出头了，她第一件事情是干嘛？把其他吃过蜂王浆的那个蜕变中的其他的蜂王全部咬死第一件事情，对不对？那这样子才能成就蜂巢的伟大，对不对？那如果我们立贤，而且我们搭配一个配套措施，允许这个胜出的贤者把他潜在的威胁，对不对？那兄弟姐妹都宰掉，对不对？那哪有什么？就从治国的角度来看，哪有什么风险？这还就他会宰掉嫡长子的妈妈，就即将太子的妈妈常常被宰掉。好，你们抓到 key point 的，对不对？但是你们现在你们现在没有考虑到治理国家他要面对的风险不是不是一家不和乐，对不对？骨肉相残治理国家要那个考虑的风险是内战。这样能够了解我意思吗？他们担心的，他们关心的是不要千千万万人卷入内战，对不对？还有血缘关系人怎么样，就是他怎么样去信任他指派的官员，可以去做到。或者是说，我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如果我们今天是立贤，对，立贤，而不立长、对立嫡的话，那是不是因为立贤这个的定义，对，是我们大家一起去定义出来，然后去看出来嘛？所以我觉得立贤的这个贤是可以被包装、对，被营造出来的。对。那所以根据刚才那一个论述，如果今天我不是嫡长子，然后我很清楚的知道说，我只要有贤能，我就可以当皇帝的话，那我可以为了要做皇帝，我去把自己包装出来，等到我登上那个皇位之后，我想干嘛我就可以干嘛。那这样子是不是每一个皇帝的孩子，他是不是都可以就为了要做这件事情，然后极力的去包装自己，
然后等到他登即位之后，他就造成所以他很大的混乱，你们都就不稳定。你们都抓到 key point 的，对不对哈？都把古代这个治理原则的逻辑阐述得很清楚，哈，确实哦也是这样处理，但是你们还缺最后一步，啊，就是我刚才讲的，啊，你阐述的再清楚，对不对哈？这是一种臆测。隋炀帝、明成祖可以算吗？隋炀帝他就是非常明显。隋炀帝非常明显。隋炀帝他包装自己的形象，因为他的父亲喜欢节俭的形象，他就把自己装得很节俭。但是然后呢？他一上任之后就是对，但是你不能讲说那个什么那个，因为对治理国家这样，它首要风险是内战嘛，对不对？好，他们并没有因为隋炀帝夺嫡，导致兄弟之间的内战呢，没有导致第一位候选人之间的内战呢？那明成祖算吗？啊？明成祖跟建文帝。哦，明成祖算一半了，确实导致内战，对，啊，确实导致内战，啊，这个是什么？这个算了，啊，所以明成祖有算，因为什么？因为但是明成祖后来他还是什么？还是力敌，因为他不要他的子孙复制他的内战模式，因为国家是不能靠内战治理。好，算有达到，来，麦克风还我，有人帮忙。谢谢。不用，直接过去。哎呦，那个明成祖对不对哈？是一个好例子。另外一个更好的例子是唐太宗。唐太宗之后，唐朝王室每一代都血腥内战，每一代都武装政变。为什么？原因就是因为唐太宗自己示范了，对，我只要比太子建成，对不对哈？贤明能干，对不对哈？拥护者更多，我就可以夺嫡。所以他的儿子也这样干，他的孙子也这样干，所以事实上这个并不是这些儒家的臆测，是真的嘛？真的就是什么？真的就是会这样子。好，那所以每一件事，对不对哈？我们表面上看起来哈，其实你去分析哈，你去抓它的来由，抓这件事情的来由，你都会发现，你现在觉得嘛？觉得非常非常不合理的，残酷的、不公平的，它其实从它的来由来看，都是有原因的。他都要，请说。所以老师意思是有点决定论吗？不是。那我不太确定我想的是不是一样的，就是凡存在必有道理。是比如说现在体制内会发展到是有那个道理是正确的意思吗？还是说那个道理只是说它有它的道理？他在他那个历史脉络中，我这样讲哈，就是如果他非常非常没道理，那个不需要你出手，有一个天地间的力量，对不对哈？已经把它干掉了，然后那他之所以会留到现在给你看，比如说体制学校，因为你举的这个例子就是很好的例子我们现在我跟你们提过嘛，那个在实验教育圈里面最爱主张的就是教育权嘛，对不对？最爱主张的就是教育权嘛，觉得那个政府永远失灵嘛，就是你由政府去办教育，对不对？永远失灵嘛，那教育权就是一个我们刚才讲印证这件事情最好的一个例子，因为他倒洗澡水会顺便把小孩倒掉。就是那个能够理解，因为所有已经实施教育卷的国家都很清楚表明就是教育卷这个制度会使得贫富之间一个社会不同阶层之间它的教育落差拉大。那所以你看到很多 STUI 对不对有时候是什么？有时候是因为公共教育始终有两个目标，一个是教育机会均等。一个是有效帮助受教者，
那你对有教帮助受教者，我等一下会请你讲，对不对哈？那个过度要求，你会让嘛？你会让教育机会均等这个目标下降到你难以接受所以公共政策只能求取平衡。我只是要问洗澡水是什么意思？就是那个大概在就是我们讲说那个我们当代公共教育起源是普鲁士军国民主义教育，对不对哈？我们会有很多的不满，对不对哈？那但是后来那个风潮，所有国家认为立国第一件事情就是办教育，让所有人有书念这个是人类文明史上空前的里程碑那不要因为因为我们因为就是我们要追求某一些更大的教育的选择、教育的自由然后最后你把这件事情也把它牺牲掉那所以洗澡水就是洗澡水就是刚才讲的我们得到更大的效能、更大的自由、更多的选择，对不对？那但是如果你倒洗澡水，当然可以只把洗澡水倒掉换一个干净的洗澡水那你当然可以这样做。但是你不小心的时候，对不对？你倒洗澡水的时候，很可能会把那个教育机会均等或者是现代国家允诺给人人都有书念的这个许诺打破掉，对。但是如果我们只有这个的前半句，就是凡存在必有道理，我们会失之消极嘛所以这个座右铭还有后半句嘛，只是即将存在的将更有道理嘛，就是一切历史跟社会都在演进中你现在现成的这个制度固然呢都有当时的那个原因，都要解决某些问题，但是透过我们的参与跟我们的努力我们可以改良这些制度，所以经过我们参与跟改良之后的制度它也是有道理，而且会比现在的制度更有道理。然后这个大家应该是那个蛮有，这个是蛮那个近乎天理的那再来我们来谈大人要先改变，同学才会改变。不好意思，我可以请问一下，刚刚讲那个即将存在更有道理，老师说的是我们可以改良这个制度，那我有点好奇是说，那我们知道说我们改良这个方向是对的，比如说像教育券，现在那么多人在推，那如果真的推过了，就是代表这东西是更有道理。我这样讲像美国有些州就推过智利智利曾经大规模实施过智利军政府曾经大规模实施过对不对那当他实施的时候，对不对那同样的这些教育学者会再去做研究对不对那对然后再好，这样有解答你的问题吗？我们就是这个应该是很清楚就是一般呢我们都会觉得说那个我们告诉同学们对的事情，对不对那他就应该但没办法，你就是要做榜样这个好，第5个，发表是吸收的利器，所以要让同学上台再上台就是他听懂了，对不对甚至你发的考卷他也答对了，对不对那个什么，那他未必有习得习得那个你要教给他的技能，对不对什么时候他有这个技能他可以讲给你听的时候所以你要想办法让他上来再放手好，第6点，同儕的影响重于师资，重于设备所以同儕圈要加大再加大影响同学力量最大的就是我们通常在体制学校里面，我们会就会讲第一个检讨师资，所以我们要怎么改良我们教育呢？我们找到更好的老师，我们或者给老师更多的训练那要不然我们就讲设备那个偏乡的小孩好可怜他们设备好糟对不对我们有的他都没有，对不对那事实上对儿童来讲影响最大的既非师资也非设备，是他的同侪那好那
当代公共教育的最大的一个限制是，他把学习同才限制跟他同班的那30位同学，这已经是一个巨大限制。所以想办法让他在班上以外的人当同学、当朋友。那这个，因为佛家讲那个贪嗔痴，对不对那我们就讲贪人会自私，但是人一旦自私，你的目光就会变得狭隘。当你的目光收紧，只看到你想要得的那一个取得的那一个面向的时候，你人智商就会下降，有愚昧，愚昧制造悲剧，贪嗔痴，贪的那个字，那个世界上的悲剧，我们往往会知道，会以为就或者是我们教养中常会教我们，是因为人类彼此的慈悲不够，那所以早年现在已经不会了，孟加拉已经走出来了早年我在当学生的时代孟加拉经常有水患，因为它是全世界年雨量最高的地方那个时代对不对只要孟加拉有水患，欧洲的贵妇人她就会慷慨解囊，对不对提供大量的援助到孟加拉去，而这个国际援助导致孟加拉长期爬不起来。因为他们习惯这个。对，就是他因为他水灾，他不要只要有水灾就有钱。对。所以那个世界上悲剧并不是因为缺乏慈悲，对不对那个导致慈悲一样会带来悲剧。那但是所以那个很难讲。但是有一件事情，对不对是很好讲，对不对人如果因为是不是他又重开机了？对，我去下了一台比较电脑。好，但是有一件事情是很清楚的，人如果一旦那个因为那个自私，对不对而你把你的目光变得狭隘，差不多就要悲剧发生了降临在你身上那当然有没有一种人他自私但是他完全不会遗漏全方位的关照，有，但不是你。我抽一下，陈志生有没有在？好，那我的这边还在跑，对不对他会重复开机，对不对你现在有在了吗？有在今天的讲义上面吗？好，那麻烦你帮大家念一下下一点。众人之事，权责相辅相责成，权责不辅则败。好，底下这3条就是我们处理众人之事最颠扑不破的道理。没那么难没那么难众人之事是最难搞的，对不对你要知道，众人之事只要涉及众人之事一点点小小的进展，都是无数血汗浇灌的结果众人之事最难的那但是也没那么难，因为处理众人之事最基本的道理就是权责相辅我们在带小朋友的时候，最常做的就是分组，然后分组出任务，同组的给他一个任务，这样他可以开始有机会去习惯众人之事，对不对但是
你会发现如果以前他没什么嘛，没什么分组经验，对不对那通常他们会先选组长嘛，对不对通常最常见生疏组长的最那个一开始的领导方法通常会是下女领导法。最后你会看到任务都有完成了，对，因为组长基于通常他们会选那个什么，选最 care 嘛，最 care 大家成败的那个人出来当组长，然后你会发现呢我们准备工作的过程里面这个人该带的没带，那个人该做的没做，然后呢组长就会把它捡起来做，对不对因为一开始的时候他没有他没有其他办法，他不捡起来做，他要面对的就是任务失败。那绝对撑不久，对不对？为什么？因为不符合权责。所以你只要一涉及到重要知识，你优先要考虑的事情是你怎么样去规划一个权责相符的程序，而且让它可以 work。除此之外，别无他法。其他的能够救你于一时，对不对没有办法让没有办法让这个团体的众人之事长期有效运作下去。第9这个也有关系，就是这要救济第8。就是权责相符，你可不可以设计80%的权责都集中在某一些本组要角身上。你也可以这样设计设计也会权责相符对不对但是众人之事要众人管，众人之要众人扛。很不幸，他生活在一个民主社会，他没有生活在一个共产党的社会。那他生活在共产党的社会，就会交给你，就是我们要让我们的领导者担负较多的权利与责任，对不对那这个当然今天共产党会宣称他们的制度比较好，你看我们多么井然有序，对不对然后你看我们你们台湾多么混乱，对不对但是终究他们打疫苗的时候，对不对要到香港或其他地区打疫苗。好，那这个在救济这个老天爷为什么会这样子？事情为什么会这样子？为什么民主虽然有诸多缺点，但是它是什么？它是相较于独裁专断来讲略微好一点的制度。为什么？有一个道理这个是任何人也没办法，因为老天爷给人2份本事，不会给人2份时间。所以天底下有一件事情是最公平的每一个人都不会有一天会打破，尤其是遗传工程发达之后那打破之后，人类社会会非常可怕，对不对每个人很公平，每个人你就是都分到1份时间跟1份生命。你一天也只有24小时，他一天也只有24小时。时间这个东西很特别它无法囤积，过期作废。当下好那我什么都比你强，我什么都比他强但是我们大家组成一个团队的时候就是很现实你们有没有听过比较利益比较利益是指国跟国之间有的国家是优势国家，每样都比那个另外它的邻国劣势国家强稻米它也比较会种然后呢葡萄酒它也比较会酿，衣服它也比较会做那然后这种国家跟它的邻国就应该应该这个国家就应该自己什么事都包起来自己做，然后不要跟邻国贸易吗？
我现在问一下哈，有听过比较利益的？有啊，少数。好，那我们啊，国中课本好，那国中课本有没有用数学证明？没有证明，只有好，有，好像有计算，有，就是谁？来，你讲一下。好，用比较利益去说明啊，一个什么都很行的国家啊，它应不应该跟一个什么都不行的国家分工跟贸易？为什么？讲的实例是讲，比如说甲国它生产稻米的能力是乙国的几倍，然后乙国有另外一个专长的东西的时候，他们就会选择让甲国去A产。所以你们课本举的例子是甲国，好，我等下就各有专长，对他们有。甲国有 A 专长，会种米；乙国有 B 专长，会织布，对不对？好，所以他们应该贸易，对不对？好，很抱歉，比较利益不是在讲这个，比较利益是在跟你讲，甲国又会种稻，又会织布；乙国种稻也种输甲国，织布也织输甲国。即使在这个时候，甲国跟乙国仍然要分工，仍然要贸易，这样子甲国才能得到最大利益。比较利益是在讲这个，所以你不是你讲的那个。来，鸟巢。就是今天如果我跟丁丁分工好，对，我比较会刚刚把它用织布跟种稻，对，做例子，他用织布跟我比较会织布，丁丁比较会种稻。那当然我织布，他种稻，然后我们交换。那当然我会拿到的东西也比较多，他会拿到的东西也比较多，这是理所当然。但是现在问题是，好，现在如果丁丁比较会种稻，然后又丁丁比较会织布，但是我比较不会，那所以他就都自己弄嘛，然后我就写在这里，想一想。其实他这样没有比较多，这样他获得的东西不会比较多啊，一定是我做一些什么东西，然后再跟他交换，他会获得的东西会比原本都他自己来做还要更多，而且我也会获得我这样做，会获得更多这样。对，那这才是比较利益的意思。那如果要数学证明的话，那就要有数据。那简单来说就是，你做我们相对你比较会的东西，我做我们相对我比较会的东西。对。对，这才是比较利益真正的意思。然后我这样做之后，那我付出的劳动产生的成果，他付出的劳动产生的结果，我们加起来会比我们两个各做各的还要更多。好。我们人生在世，好，我们做任何事情，都有成本。好，那成本有个重要概念叫机会成本。这国中真的就有教了。好，因为那个我把我的时间拿来做种稻，我就损失了织布的时间。这样能够了解我意思吗？我做任何事永远都有机会成本。好，那么我种稻也行，织布也行，甚至什么都行，什么都赢人家。好。那这个时候什么都我自己来，我犯了一个错误，我没有把我有限的时间资源用在我机会成本最低、效益最大的项目上面，对不对？比如说种稻跟织布来讲，我种稻的那个织布成本机会成本比较小，效益比较大，那我就应该我所有时间都拿来种稻。好，那这样子我就没有浪费时间去织布。那织布我可以交给什么？交给另外一个没有那个织布没有我行，但是也还不差的人。然后呢，他就织布。织布完了，我利用我很高效能，我的时间拿来利用很高效能生产稻米。那我生产的额外的稻米，我只要分一小部分跟他换织出的布，我就够了。这样能够理解我意思吗？所以两国如此，两人也如此。
你永远有一个机会成本，就是你说不一定嘛，成本不一定有钱呐，对啊，那个不一定要用钱呐，对不对哈？但是所有的事，它一定要使用到一个机会成本，就是你的时间、你的生命。而你的时间、你的生命，每个人都公平的，你也只有20小时，他也有20小时。然后老天给你2份才华，不会给你2份时间。所以你的最佳策略仍然是跟别人合作，尽管这个人处处不如你。这就是什么？这就是第10条座右铭要讲的道理。好，那我们稍微介绍完了，对不对？我假定你们没什么异议，大概都懂他的道理。然后呢，我也假定，对不对？你们就算不懂他的道理，或者是到下午或者到等一下忘掉了，你们还会再问，问了也会再知道他的道理。那我们来讲规则。等一下讨论的时候占组这我们班习惯就是占组16，堂组27，因为前面10条座右铭我就编码了嘛，宾组38，雇组49，对，然后呢最后荣组50，然后我们就是这个什么，这个是分配讨论的范围，然后自选讨论你们自己去商量这5组在你们被分配的以外，再找1条座右铭讨论，你们感觉最深的再找1条来讨论那也就是说每一组至少要讨论3条座右铭对不对然后呢，你们讨论的时候要举就讲这个道理的，因为这个东西对不对你不能只有道理，你要连接到现场的情境脉络，你要找一个正面的例子，找一个反面的例子，然后我建议你先找反面的例子，为什么？因为反面的例子最容易彰显道理，对不对？好，你们讨论的时候，每一条座右铭都要找到正面的例子跟反面的至少1个，可以不止1个，然后呢，第2条规则，手脚要快，因为什么？因为你写的案例，对不对？还有衍生格言，就你也可以想，其实那个只要是这些道理，是什么？是非常非常颠扑不破的，对不对？颠扑不破的，对不对？那必然会有类似格言，意思跟它差不多。你也可以写衍生格言。然后呢，如果我们写到 side 上面，对不对？我刚才不是有一个讨论的那个你写到 side 上面，如果别人已经写了，你就不能再写，你要另想1条。所以以这个为主。对，你要另想1条，这样能够了解原因吗？但是如果不是正面案例、反面案例跟衍生格言，而是解说就是你对这个道理你有一些那个心得，你有一些想要诠释的解说，如果是解说的话，别人虽然已经先写了，你可以补充它。这样能够了解我意思吗？你也可以另立一条新的解说，从不同角度来解说这个道理，所以大概我们规则就是3条，每一组至少分配2个。那我们等一下就会看到，就是那个，其实各条都会有人讨论，但是某一些在本班感觉比较强烈的，它会出现在自选，对里面，我们来看一下到底谁对这个感觉会比较好，那我要去检核这件事情。我先登录一下。
好，我们来看一下本班互评。你看哦，占组叫做少，堂组叫做零，丁组啊，固组，哎，不错了。容组丰富，好，那这个我们就可以来算一下。好，所以堂组跟丁组是无辜的啊，因为你看呢，容组是不是蛮多的？所以堂组跟丁组是无辜的。好，容组跟固组啊是没写的，因为当时分配到什么？分配到那个2组去写1组哈的目标就是至少对不对哈？2组里面约10个人对不对哈？我们有1/3的人应该要会有人写啊，所以哎呦。好，所以占组、丁组跟固组请补强，对不对？丁组好。那个占组跟容组也请补强 ，OK， 好。啊，这个。那我得知道我要评的那2组的成员有谁吧？哪一个？所以你们现在没有名单是不是？好，有，我等一下，好，中午的时候我把那个名单好给它贴到。哦，那当然，你们现在，我看我应该是没有大头照，应该是他们才有大头照，对，就是不用，有名单就可以了哈。好 ，OK。中午我把它补到钉钉的网页上面 ，OK， 啊，就是你们拉了就可以了，就可以看了，而且不用密码，好不好？啊 ，OK。那我们等一下，对不对哈？我们现在中午到12点半嘛，对不对哈？我们现在开始讨论。